殷商末年，周文王应东方角、亢、氐、房、辛、尾、姬七星宿之礼，七灵聚集，封印神女之身于上古神器九州鼎，得之，便可启动苍龙七宿，得神兵之力，一举得天下。大王有令，连夜速乘九州鼎入咸阳，不得有误。接令，走。看来大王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大人，九州鼎自商末起就已消失数百年，却在修渠之时被发现，实在是奇怪啊！看来我们该从长计议呀。郑国，你虽身在秦国筑渠，却始终是韩国人，难不成你想浑水摸鱼，将这九州鼎献给你的韩王？当然不敢。不敢最好，小心我告你间谍之罪。怎么回事？领军，前方有古怪。请进，请进，全体请进！请进，请进！前方何人？胆敢挡道！九州鼎，我要。你给我上！是，老吴大人。杀呀！大王，臣失职，臣护鼎不力，实在是那妖女太诡异，纵火杀人，全军覆灭，都留臣一人侥幸逃脱呀！来人，将郑国押入廷尉府。九州鼎乃秦国重宝，其容有失，郑国护鼎不力，理应押入咸阳狱。正父，依大秦律，众人护鼎回咸阳，唯有郑国一人苟，此人必有嫌疑。再说，此人入秦10年，筑渠不力，必包藏祸心。大王，微臣所议，全是为了大秦。来人，将郑国押入咸阳狱。带下去。大王，大王，臣冤枉啊！大王，大王，朕冤枉啊！大王。
让我伸冤吧！好就好，忍了，忍了，来了，真的错呀！来，这样那边，慢点啊！九州鼎信使。赵国旷修之曲能让人恍若隔世，我从来不信。未曾想紫兰轩竟有如此奇异惊绝之人，当真动人心魄。公子不愧为韩国第一风流九公子，说到动人心魄，难道公子动心了？我对子女姑娘可是痴心一片，你难道不懂我心意？窥测他人心意，可不是我擅长的事。公子今日来紫兰轩，恐怕不仅仅是为了听琴喝酒吧？子女姑娘果真懂我，我今日前来，确实有要事相商。不知公子今日有何事？九州鼎突然在秦国出现，紫兰轩可有搜集到什么消息？这么重要的消息，公子打算用什么来交换呢？紫兰轩名为歌舞坊，却是由子女姑娘一手掌控，收集天下情报。子女姑娘想要的东西，自然能轻易得到。我能用什么来换呢？不如用一颗真心来交换。子女姑娘，可愿意？这个交换我可接受不起。魏庄以前往咸阳一探究竟，相信很快就会有消息传来。魏庄兄是亲自前去？传闻九州鼎与苍龙七宿息息相关，你一向对苍龙七宿颇有研究。此次九州鼎一事，你以为如何？九州鼎，得之可得天下。无论如何，都足以让齐国封国。让开，让开！抓住他！秦国间谍！间谍！都说我不是秦国间谍，我可是个货真价实的韩国人。想抓我，没那么容易。抓住他！穷追不舍。哪儿啊？走！子女大人不好了，你快出去看看吧。交出秦蝶，否则杀！齐将军住手！子女姑娘，齐将军，无故杀人，不合律法。窝藏间谍，紫兰轩谁也逃不了罪责。杀个人又算什么？间谍罪需以证据论，请拿出证据。秦国元前，
这还不算证据吗？法家明，你就不知道借着我吗？蓉蓉，我的钱，知道是我，我的王牌可不能碎了。戚将军住手！哼，这么多的秦国元钱，还说不是秦谍？韩非，你果真与他国间谍有来往？来人，把他带下去！慢着，戚将军，她不是秦谍，而是郑国的女儿郑荣。郑国，郑国计划，戚将军必然了解。如今郑荣突然回国，也许是郑国之意。戚将军贸然将她下狱，如何向大王解释？你怎么证明她是郑国的女儿？郑国与我是故友，蓉蓉小时候经常随我进宫玩耍。不如姬将军明日与我面见大王，大王必能为将军解惑。姬将军，郑国计划事关重大，想必将军一定日日思君之忧，一定不会有问题吧？韩非，今日之事，暂且作罢。如若郑国之女真是秦谍，今天之事我绝不会善罢甘休。哼，走！戚将军滥杀无辜，我作为司寇，必将依法而治。今日，我先记上一笔。弱肉强食，力量才是绝对的准则。走。姬无业近日动作频频，一心想要除掉你。如今姬无业在韩国只手遮天，势力盘踞。我与魏庄联手而为，处处针对他，为的便是想要真正改变这一切。韩国的未来，绝不能毁在这种人手里。看看这青铜上的花纹，这可是殷商时期的绝顶手艺。再看看这青铜上面的兽首，这工艺让你想到了什么？缩小版墓碑啊！哎，法家米，你想想，等你100年之后，你呢就把你那些什么思想啊、什么学问啊，全部都刻上去，放眼那无边无际的坟头，就是你的坟头最气派、最尊贵。这可是我跟父亲淘来的极品。你父亲呢？你为什么会回韩国？父亲他被关入了咸阳狱。怎么回事？父亲他入秦驻区已有10年，却在前不久突然挖到了九州鼎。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。法家弥，我求求你，能不能帮我救救父亲？你要是看不上这青铜的话，那我就以身相许。吕丞相好大的气派，难道就不怕我刺杀你吗？百越国灭，独剩下你们这一脉。无论是复国，还是报仇，都需要我的支持。杀了我，对你们没有什么好处。吕丞相看得分明，所以金子准备好了吗？吕丞相当真是成大事之人，夺得九州鼎，杀掉所有人，只留下郑国一个活口，把所有嫌疑都引向韩国，还借此机会颁布逐客令，
架空秦王的势力。可怜的秦王竟毫无反击之力呢。你倒是看得很通透。本相就喜欢聪明人，不如留下来助我一臂之力。各取所需，我自当效力。不过吕丞相的院子里，今日可是来了位高手啊！每一把有故事的剑，都如一首歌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曲终人散，归于尘土。如今这把剑归你所有，它的名字叫做逆鳞。逆鳞，我一心想建立一个全新的韩国，七国天下。如今九州鼎现世，倘若能窥其玄机，韩国或可扭转乾坤，一改今日劣势。为了国家，我必须前行。谁人如此大胆，想闯李山府？天下寥寥，苍生土土，诸子百家，唯有纵横。鬼谷派一纵一横两位剑客，嬴政他得到了葛聂，而我若是能得到韩国魏庄的相助，再加上这九州鼎，大事就会自然可期。一怒而诸侯惧，安居则天下息。鬼谷派传人每逢入世，必引得天下纷争。只是魏庄身为鬼谷派行剑术传人，心性极高，有明剑杀齿，武功深不可测，可不是金钱能收买的。每个人都有他的弱点，而我只需利用这些弱点。葛聂何在？魏庄，今日降你，有来无回。他的弱点就是葛聂。
此剑名为逆鳞，是我师父所赠，此去秦国，只能靠智取。逆鳞，就拜托你保管了。如今九州鼎丢失，秦国必定纷乱。我为你备了入秦令，你的新身份是秦人毛娇。此番独自前去秦国，定要事事小心。此女姑娘，难道你没有什么话嘱托于我吗？多多保重，还有、还有什么？找到魏庄，让他保护你。六国诸客心有不轨，离间秦国，国法难容。今上下令，外邦之人逐数逐出。六国诸客心有不轨，离间秦国，国法难容。今上下令，外邦之人如数逐出。走，快走！外邦之人如数逐出，能发出如此荒谬的命令，看来秦国也不过如此。是因为九州鼎吗？可我离开的时候，都还没有这样。我乃吕相门客，就算你是吕相门客，逐客令下无一例外，3日之内必须离开，否则格杀勿论。李斯，师兄，这逐客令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该不会我们也要被逐出城吧？那可不行。这位是她是我魏国门的妻子。哎，我说了嘛，会以身相许的嘛。没想到师兄已经定亲了，当真是恭喜恭喜！师弟，你误会了。师弟，当务之急应先助你摆脱困境。此次逐客令来势凶猛，只因那郑国入秦修渠10年未成，耗费秦国人力财力无数，所以大王一怒之下，押郑国入狱，驱逐所有外国人出境。法家迷，那现在怎么办啊？我倒有一计，可解师弟之难。什么计策？这酒有毒。公子，公子，公子！原本以为是魏庄兄来了，没想到竟引出个大美人儿。子女姐姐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看到客栈里有紫兰轩的专属标记，本以为是魏庄所留，没想到竟然是你。正好，师弟有此女姑娘相助，必能解你所难。哎，赵高，我记得去年这个时候陪大王出来私访，都挺热闹的。今年怎么变冷清了？蒙恬将军，你忘了逐客令一出，这整个咸阳城只怕是空了一大半呢。大胆！赵高，吕相的逐客令也是你能随便议论的吗？你的意思是说，咸阳城现在变成这个样子，都是孤的错了？奴才不敢。哼，大王，你看，也不是户户闭门，前面那家酒楼开着，不如我们过去看看。好，蒙将军，随孤进去看看。客官，你们要点什么？
半斤羊肉，1斤酒。本店啊，今日有酒无菜。有酒无菜，什么意思？你们这店门不是开着的吗？我们这店啊，虽然还开着，但是我们店里的人啊，都散了。啊？什么？老板娘不能走啊！怎么老板娘？我们怎么办啊？你这是撵我们走啊？怎么办？没有功劳也有苦对呀，对呀，老板娘。不是我不想留你们，逐客令一下，所有外国人都得离开咸阳。我也没有理由留你们下来啊！没理由，绝对没理由。谁说没有理由？想我一代名厨非刀流大师，我告诉你，除了我，你去哪儿找这么好的厨师？检验一个厨师唯一的标准就是刀工，刀刀利落，比萝卜只成百盘百多。观之绝对栩栩如生，让人叹为观止。叹为观止。厉害厉害厉害！飞刀流果然不一般。飞刀流，刀刀风流。说完胖师傅的刀工，现在轮到我咸阳金牌账房随风酒楼的东西就没有我记不住的价码。这么厉害的吗？随便考。好，货菜疙瘩汤7钱，苦须菜6钱，肥羊炖59钱。一桌客人点了4份肥羊炖、6份疙瘩汤、8份苦须菜，一共多少钱？326钱。厉害，算得这么快的吗？随风酒楼要是没了我，就没了顶梁柱。妈呀！我才是随风酒楼的顶梁柱。想我咸阳跑堂王曾经创下过单日拉客281人的记录，要是随风酒楼没了我，还能重现昨日的辉煌吗？我很感激你们为随风酒楼所做的一切努力，没有你们就没有酒楼的今天。可是王令一下，没有人敢违抗啊！为什么要区分秦国人和外国人？我一生所愿就是能够留在秦国，大展宏图。秦国强如斯，难道就连一点容人之心都没有吗？7国分天下，可天下百姓谁又愿意各分国界？若是能天下一统，众人皆为一国，这才是梦想盛世。说得好，还会有越来越多的人离开，一家又一家的店铺关门。秦国未来会如何，我不知道，但我不能没有你们。都走吧，我跟你们一起走。没有容人之心的秦国，也不值得留恋。最后那句剧本里好像没有吧？重要指纹集。这位客官，你看了这么久，你对逐客令是怎么看的呢？老板娘倒是很有魄力，一个没有容人之心的秦国，确实不值得人留恋。草民李斯拜见大王，还请大王收回成命。李斯？可是吕相府中的李斯，孤对你早有耳闻，果然跟传闻中一样，聪颖过人。多谢大王夸奖。所以今天这出戏，也是各位故意演给孤来看的。李斯啊，李斯，你好大的胆！大王息怒。大王，这一切都是草民的意思。你又是谁？草民毛教，寓教于乐，这其中的道理，大王心里自然明白。吕相一心忧国，提出逐客令，尔等竟敢公然反对，实在大胆。秦国子民，就如同这壶酒。大王，这酒壶还会有人要吗？
国家如同酒楼，人都走完了，国如何成国？而这里的人才流入他国，秦国又如何赢得天下的棋局？毛娇啊毛娇，如果让你这样的人才流入他国，才是对我秦国最大的威胁。你可有所求？草民确实有一事相求。禀丞相，大王下令撤销逐客令。国师大人的幻术果真出神入化，令孤大开眼界。大王心智坚定，自然不会受幻术所影响。扶苏，为君者，其心必坚。孤独孤愤5度之术，其言震动人心。扶苏，孤盼你快快长大，此书你要多读，切记。父王，孩儿明白。只可惜写此书是韩国人，若能与他见上一面，纵然死亦不可惜呀。孤欲成大事，还需国师大人辅佐。自当竭尽所能。吕丞相求见。都说秦王喜怒无常，他让你在3日之内查出九州鼎的下落。要是查不出来的话，你与父亲同罪。你说他会不会一怒之下杀了父亲？只要找到九州鼎，你父亲定能平安。唉，3日为期，现在已经过了快1天了，我们怎么办啊？仲父，不顾舟车劳顿，匆忙而来，可是为逐客令一事？微臣不明白大王何意。逐客令之事，臣依然不说好。如今突然取消，大王只怕是受他人所惑吧？孝公用商鞅，秦国强大，魏王师张仪拆散6国同盟。他们都是外国人，但他们成就了今天强大的秦国。如果把所有的外国人驱逐出境，恐有亡国之危。孤不想成亡国之君。如此说来，大王的意思就不会再改了。绝无可能。好，一切遂大王心愿，臣告辞。丞相，
子，是你举荐人才给大王，破坏了我的逐客令，你还有脸来救我？这自私也是遭人算计。你说的是毛娇？丞相可知，那毛娇从何处而来？毛娇先生，吕丞相有请。吕丞相，不要去！你看他们一脸杀气，肯定不怀好意。姑娘，请不要碍事。碍事？住手！韩王安，九公子韩非。儒家宗师荀子的得意门生，果然聪慧呀！三言两语就让大王撤回了逐客令。今日吕相请我前来，所谓何事？九公子这个时候到咸阳，想必也对九州鼎感兴趣吧？七星秀灵，九鼎封印，得之可得天下。试问，谁不会有兴趣？试问天下，有谁能拒绝九州鼎的诱惑？就连本相也对九州鼎少有兴趣。难怪无人查出九州鼎的下落。如此机密之事，吕丞相就不怕我向秦王禀明这一切吗？你以什么身份去禀报？韩国九公子吗？再说，你的好朋友魏庄就在我手上，生与死就在一念之间。我如何信？杀齿剑。吕相手上的筹码够重，想要用什么来交换？有一项不利于我的证据，就藏在秦王宫秘宝阁的黑龙卷轴中。吕相门客3000都做不到的事，我怎么能做到呢？你有秦王令，可入秘宝阁。你没有别的选择，除非你想魏庄死。小山已经上过药了，都怪我不好，武功太差，不能保护你。不过还好你没事。与你无关。这里是咸阳，吕不韦想要请的人，谁都拒绝不了。蓉蓉，答应我，之后不可轻举妄动。我不希望你父亲出来的时候，看到你有任何的闪失。你当真这么在意我？我是因为……你放心，下次我就算以命相抵，也会护你周全。抱歉，打扰了。子女姐姐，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我根据魏庄留下的记号，追踪到了丞相府，正好看到你与吕不韦在交谈。之后，我在丞相府打探了一番，却未找到魏庄，只找到了杀齿剑。下一步你打算如何？当真去寻黑龙卷轴？能让吕不韦如此忌惮的秘密，
就是我交换魏庄的筹码。师兄，我先去卷宗室查一下关于九州鼎的卷宗，我们一会儿就在这儿会合。吕不韦知晓你身份之时，你就没有怀疑过李斯？哼，他不来正好，省得他破坏我们的计划。这秘宝阁也太大了吧？怎么找啊？公子，你看这像不像是一个八卦阵？八卦为阵，密有序法。想要解开这八卦阵，就得找出八卦排列的顺序。公子，你看这书架的摆放，像不像是个八卦？原来如此。这就是黑龙卷轴？应该是了。这黑龙卷轴，竟然是用六道轮甲子锁所制。六道轮甲子锁是什么？天下机关术分为两家，墨家机关术与霸道机关术。霸道机关术为秦国皇室所用，而这六道轮甲子锁正是霸道机关术的手笔。它有10万种奇巧变化，常人难以破解。这么厉害，那我们岂不是没有办法在黑龙卷轴中找到吕不韦的证据了？那可未必。东方苍龙之象，映照苍龙七宿星象。这个东西恐怕和失窃的九州鼎有关。糟糕，我们中计了！什么？快，别让他们跑了！子女姑娘，接下来的事情拜托你了。韩国贼子夜闯秘宝阁，盗取九州石，奉吕丞相之命，刑犯间谍罪者，杀！秦王令在此，见令如见秦王。谁知你令牌真假？把他们押入咸阳狱。禀大王，毛娇乃韩国九公子韩非。韩国设计夺走九州鼎，如今韩非更是盗走九州石，狼子野心可见一斑。九州石是解开九州鼎关键之物，韩非是如何得知？宝物遗失，再议前因也无用。韩国如此欺瞒我国，大王应将韩非郑国斩首示众，然后出兵韩国夺回九州鼎。仲父，一切尚未定论，决议是否草率？为君者，罪己心慈手软。如
如今韩国胆大妄为，大王却心生退意，秦国霸业如何能成？好，那就依仲父所言，1日之内严审韩非，若查不出结果，处死2人，发兵韩国，夺回九州鼎。蓉儿，蓉儿，快走！我不是让你回韩国，再也不要回来了，蓉儿。女儿怎么忍心看你丧命？公子，都是连累你了，公子。你心有大志，我最为明白。这次真是委屈你了。不，我不委屈，只是你和蓉儿。好了，蓉儿，蓉儿，蓉儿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救不了父亲，连累了你。你已经很勇敢了，独自一人从秦国到韩国，不顾一切，只为救父。即便东周老来子在世，也不过如此。我知道你只是安慰我，如今你我自身尚且难保，怎么救父亲啊？10年前，你父亲离开韩国时，我曾问他：“此去秦国前路未卜，你可曾后悔？”他说：“为苍生铸曲，为韩国尽忠，这2者皆无愧于天地，早已将生死置之于度外。余生唯愿女儿能一世平安。蓉蓉，你平安快乐，才是你父亲最大的心愿。父亲，可终究还是连累了你。要是我们逃不出去，会不会死？一向作为乐观开朗的小家伙，竟然也会怕死。坚强点儿，你不是还等着我娶你这个未过门的妻子吗？真的吗？啊，我给你看个东西。这是什么？你父亲给我的。失蜡法。你就是韩国9公子韩非，果真才华横溢呀！上次酒楼一别，姑也没有想到再次见面，竟然会是这样的场景。是啊，本想与大王相约一盘棋局，可惜这里没有棋盘。你自己都已经成为了别人的棋子，难道还想当执棋的人吗？若是能扭转乾坤，一举定输赢的棋子，自然也是不差。哼，你倒是很有理想。正是因为如此，韩国才会这般大胆，盗走九州鼎之后，再派你潜入咸阳城，借查鼎之名，盗取九州石。韩国并没有盗走九州鼎，黑龙卷轴虽然是我解开，但是九州石我并未拿走。哼，你竟然解开了黑龙卷轴！霸道机关术着实精妙，但也并非不可解。只是大王，
你真的相信九州鼎是韩国所盗的吗？以秦国之强盛，谁敢在秦国境内公然盗走九州鼎？大王难道没有怀疑过是内贼吗？仲父，仲父有异心，故早有所感。只是他在朝中势大，势力根深错节。今日仅凭你一人之言，难以定罪。大王以为当如何？你可知孤已下令，1日内你若交不出九州鼎，你与郑国死。王翦将带兵踏平韩国。所以你只有1天的时间，我必须见到铁证九州鼎，否则孤之令无法更改。私闯咸阳狱，想劫狱不成？劫狱，要他狗命！看来吕相心急，你留不得。走，子女姐姐。记住，你只有1天的时间。如果你做到了，前来见姑。不知道是谁传的消息，但此事与你有关。我还是在子时前来咸阳狱一探究竟，正好看到黑衣人要暗杀你。这个吕不韦，害我们入狱不说，竟然还要找人追杀我们。这一切都太过巧合了。巧合？什么巧合？我让你查的事情如何？错金营的手艺传人极少，我已查明秦国独有1人而已，但此人前几个月突然失踪，而且一批青铜工艺人也在同一时段内下落不明。错金银是青铜器的装饰工艺之法，技艺娴熟的工匠，金镶奇纹，甚至可以达到平滑如丝。哎，对了，你为什么会突然对错金银感兴趣？你倒是很懂青铜器啊。那是当然啦，这里面装的可都是智慧。法江尼，你干嘛笑得这么好看？有吗？当然有啦，我可是你未过门的妻子，你以后笑也只能对着我一个人笑。没想到公子一趟咸阳之行，竟寻得如此良配，我当真是要恭喜了。没有。法江尼，你之前在牢里可不是这么说的，说谎骗人是小狗。那是特殊情况，事出有因啊。2位今晚好生休息，这个别院很隐蔽，别耽误了明天的正事。子女姑娘，还是没有人能解开吗？众人皆言，我吕某门客3000，而如今没有一个可用之人。哼，真是天大的笑话！
禀报丞相，韩非求见。哎呀，你可真有本事啊，竟然能从咸阳狱逃脱。此图并非迷宫，而是八卦机关图。想要解开此关，必须更改八卦之序，而其中10万种机关巧变，并非常人能解。正好，我略懂一二。你说你能解开此鼎？否则黑龙卷轴，我是如何解开的呢？你毛遂自荐前来解鼎，到底有何目的？九州鼎，得之可得天下，试问谁会没有兴趣？我想要见识一下，难道吕相不愿意？我不相信。你之前所做的种种，都是为了解鼎。如今鼎谜无人能解，得鼎者得天下。若丞相天下在握，又何必在意我图谋些什么？好，我倒要看你耍什么花样。禀丞相，抓住一个女刺客！我不是女刺客，韩非。闭嘴！你怎么来了？啊，他是我家下人，确实不是刺客。望丞相放他离去。既然来了，就留下吧。说那吕老贼该不会把我们……怎么，郑女侠害怕了？我才不怕呢！韩非，你既然已经逃离咸阳狱，为什么不回函谷？你可不像是自寻死路之人。若当真秦兵压境，韩非自死难辞其咎。既然已是死局，倒不如置之死地而后生。勇气可嘉，死路难逃。开始吧。果真如此。还不开始？九州石为解开第一关的钥匙，只要将其插入凹槽之中，鼎身浮现八卦符文。这一步也很简单，只需要以八卦之序将符文拼好。继续解。这一关我解不了。为什么？丞相不要着急，这一关虽然我解不了，但吕相手上有一名机关高手，轻易就能解开。伪装？正是。哼，
独闯丞相府，假意劫鼎，原来是为了救魏庄。来人呐，带魏庄。我可没有让你来。你有难，我怎能不来？魏庄，打开九州鼎五行机关，如果你办不到的话，他俩就得死。你还真是麻烦的化身。怎么停下来了？九州石为月鬼之关，需要将鼎挪于月光之下，才能解开最后一关。韩非，你敢戏弄本相？我绝无此意，也许还有鼎上并未提及的步骤。杀了他们！快走！九州鼎已开，大王之愿亦可达成。角抗堤防新尾基，为苍龙七宿。苍龙七宿之灵，封印无身。破解九州鼎之人，即可启动神兵之力，一举以得天下。尔等欲驱使神兵，须以血祭鼎，血祭100人，可得10万神兵。霸业将至，神兵助尔，一臂之力。不可恋战，我们先撤。不要追，杀兵祭鼎。来了，等候多时。诸位，丞相府这么好，为什么要离开呢？叶灵姬，
你竟然为吕不韦效力，不自量力！姑娘聪明，如此行事，当明哲保身。九州鼎竟能惑人心智，根本就是妖物。吕不韦谋逆，嬴政不可能坐以待毙。如今咸阳城风云变化，九州鼎更是怪异，我们必须得离开。我不走，郑国的生死，韩国的安危，我需要秦王的承诺。仅凭你一人之力，又如何能做到？我们曾经说过，要建立一个全新的韩国，如今希望尚未达成，我不能眼看着韩国的未来就这样陨落在秦国的手上。我与秦王有诺在先，如今我已经遂他所愿，又使吕不韦兵变。他说过，事成之后，让我去见他。可是，你信嬴政吗？仲父，你负孤之信，负父王之托，负大秦子民。我不负你，你必害我。仲父就这么不相信孤？哼！斩嫪毐尽赵姬，在你的眼里，从来没有一个信字可言。你想要的就是大权在揽，而我所图就是力求自保。自保？那仲父就要带着这神兵无数反了。大秦本来就是我一手扶植起来的江山，一统天下，千古霸业，唯我能成。仲父，你愧对孤一生。仲父，哼！霸权当前，自无父子。怎么会？不可能！
主父，自古强权蛊惑人心，如果不是你对权力的执念，也根本不会为九州鼎所活。九公子智慧无双，其实你早就看穿了。吕丞相心知肚明，何须问我？你虽智慧，但大殿上那个人，没有你想象的这么简单。在这场七国天下的纷争中，你我之间，任谁都逃不过这场权力游戏。你自以为能逃过秦王之手，但你没有想到，还有更大的危机在等着你。你如何察觉到九州鼎只是一个陷阱？秘宝阁。黑龙卷轴中的九州石，东方苍龙之象以金丝刻于其上，精美绝伦。然而却是错金银的工艺。错金银制法在商朝末年方才起始。九州鼎为上古之物，又怎会用此法炮制？说下去。郑国颇通青铜之术，在咸阳玉与他会面之时，他告诉我一个关键信息：失蜡法。此种青铜器铸造之法，在商朝末期才出现，这足以证明九州鼎并非上古之物。能在秦国下这么大一盘棋的人，除了大王您，我想不出第二人选。有奇才如此，何愁大事不成？如今万事纷扰已定，还请大王释放郑国，撤公韩之令。哼，看来这局棋倒是孤输了。大王心思不在棋局，我不过是侥幸而已。若孤拒绝撤回命令呢？韩非，孤可以答应你，但条件就是你必须要留在孤的身边。你可愿意？师兄，我有事离开一下，一会儿自会跟上。法家明，蓉蓉，我有个东西忘记给你了。什么？那送给你，为了答谢你替我救父亲。那我就收下了。师兄，今大王有令，韩王九公子韩非使秦有功，特有礼相赠。这是大王的一片心意，还请师兄收下。你说这里面装了什么宝贝啊？怎么了，师兄？孤想要的只是你而已。
你走吧。周周，周周，这什么东西？国师大人的阴阳咒术，中之必死。柔柔，这么做值得吗？当然知道了。我说过，就算以命相抵，我也会护你周全。我知道，你有你的梦想，建立一个全新的韩国。只可惜，我再也看不到了。至少在你心里，我永远都是这样。你误会了。我说了我会以身相许的吗？看他们一脸杀气，肯定不会好意。你不是还等着我娶你这个未过门的妻子吗？真的吗？我可是你未过门的妻子，所以你笑只能笑给我一个人看。高佳明，我想好了，等父亲铸曲成功之后，我就跟你回韩国，就算我以命相抵，也会护你周全。我不走，我死，你也活下去。
韩非，为何你就不能做孤的商鞅呢？我不想见到韩非重回韩国，杀之！难道你不想杀我？众人为何要杀主子？保全谄媚，颠覆朝纲，该死罪。先王曾告诉我，若无重负，他很难再去统一，更不可能有如今强大的秦国国乐。